やっありがとう。任せとけって。任せ、下场哦，任せ。ほらよ、タッチだ。任せてちょうだい。我自己。他。行くわよ。一股勇。嗯。小英再继续回来丢道具好不好？还可以，艾瑞特。远到天边，远到看不到啊。俺の番だな。再挤一下，再挤一下，剩一万多了，二十二滴血。他都看准我们这一边比较弱，是不是？比较弱小，所以他就专门踩这一边。行くぞ。这样不对。他怎么会看准我们那边比较弱小？我が剣に集え。我干嘛看这么久？我有点累了，我打得有点烦躁了。哦。そんな。そんな。僕の番だね。赶快复活啊！亚里沙，他现在指亚里沙哈，每次都要看一下是不是到底是不是指亚里沙。行くよ。CP 真的好少，好可怜哦。バトンタッチ。あとはお任せを。他是魔法攻击的，魔法攻击比较多。他没有要换边的意思哎。さてと，继续用啊，不然能怎样？继续复活。アクスクロ。我们会不会换边呢？ごめん、みんな。私の番ですね。王他都不换边的。解除。不行欸，他不能用不到吗？用不到。すみません、お願いします。真打ち登場ってな。移动。移动到哪里？移动到这里好了。行くぞ。他转头了。李恩可以撑一下吧？哇，好恶心的速度哦！站起来，站起来，站起来！ありがとう。任せとけって。站起来，站起来，站起来！复活药不是复活药了，圣灵药，站起来！都站起来了。嗯。这个能用得到那边吗？好像用不到哈。道具啊，恢复药啊，黎恩，哎，用得到哎。那丢一个大的啊，大的丢给你，哎，李恩撑下来哦，不要死啊！你是我们的希望啊，不要死啊！哇，学长还没死，学长要死啊！这款游戏有没有问题啊？我们为什么可以走这么快？快成这样！王是不是走太快了？
克洛，站起来哦！呀，安娜朋友，好了，哎、欸，等一下，等一下，太早发 S 战机了，太早发了，应该不会死吧？我还要救亚里莎起来的。不要死啊！不要死啊！哦，没死没死，剩一咪咪啊！你们要撑下来，你们要活着。救命！不要死啊！不要死，都起来！不准死，起来！不准死，去打黎恩！没死没死。我真的好难过哦。转过来打打我行不行？啊，打打我行不行？不用了啦。小英放水流啦。小英你放水流啦。放水流啦！哎、欸，死掉了！私の番ね。我以为要打赢呢、欸，剩25滴哦。那这两个我没有很在意啊，这两个我没有很在意。25滴血，换一个人上来打，换一个魔法师来打。あとはお任せを。好了好了，这样可以了，打完了啦。爆炸了，我赢了。耶、yeah! ！先を急ぎましょうか。赢了！我用了噩梦般的战法赢了。谢谢。よし、やったぞ。那个已经放水流了，放生男人，没有人会怪你。亚里莎还活着是不是？总算是打倒了，收起来了。真没想到竟然会有这种东西出现，反正阿克斯的连接也都顺利用了，有好结果就好了。我有小英在，视野不会有多累了。呵呵，你们两个还的确是很靠得住呢，的确靠得住、哦、不过越往下走，楼层的头目也变得越强了呢。若要再调查，也先充分做好心理准备似乎比较好。嗯，没错。话说回来，怎么了？这次好像没有传出那样的地震，什么地震？上次就是传出地震后，红色的门就出现了，是这样啊。不过这次好像没有感觉到会发生什么动静了，已经差不多到终点，差不多也可以回去了。我肚子开始饿了，呵呵，差不多到傍晚了，继续小心戒备，开始往旧校舍的出口移动吧。等等，加深羁绊，哎呦，连结了三级哎。三级连结，我们走了。我们今天的自由活动就要结束了。对啊，我觉得是装备的问题，我应该回去升一下装备，换一下装备，就是换身上穿的装备了。牛，好了，没事了，走了，往队伍城入口，有传送。传送到外面。哎、欸，画面跳掉了，不好意思。这里出去。第五层，我们要出去哦。回到地表吧。往地上去。其实往地上去跟离去感觉好像差不多的意思，离去。走了、啊，我其他人的武器好像都没有换过、欸，就一直都没有换武器装备都没有换，其实不应该这样子的，对不对？应该要换一下的。结束成员还可以换成更换成员哦，所以就是可以练功练到一半回来再换成员再下去练，是不是？干嘛这么拼命呢、啊？结束探索。我不是那种一直练功的人吗？
出来了。喂喂喂，阴天啊，感觉好像会下雨呢，说不定会下阵雨。雪人小姐的直觉看来是对的，她真厉害，所以我们要拿出雨伞哦。不过话说回来，并没有出现红色门那样的东西吧？嗯，虽然回来的路上有注意，不只是红色门，还有那具巨大的铁甲也没有出现，说不定还有其他法则，好像有道理。是啊，因为你妹妹没有来，要来这个学院，所以没有出现啊。那么说，乔治有抱怨过耶？他说那大东西不知道到底是怎么动起来的，这似乎使用了不知道是什么的技术。如果连那乔治都不知道的话，应该是相当了不得的东西吧？嗯，总觉得好像小银呢。其实我也不知道小银是怎么动起来的。这也太不拘小节了，他竟然会这样子。下雨了，哎，不小心说太久了，雨变大之前解散吧。是啊，剩下就交给队长去处理吧。所以我就说我不是队长了，走掉了，大家都走了。哎呦，这里就是大叔说的地方吧？的确好像有什么东西，但是光凭力量强硬上的话，应该很难吧？米奇，抱歉抱歉，我现在就去，走掉了。等于完成委托了，银杏林作为报酬，追加了羁绊点数，又追加了，这么爽哦，一直追加。哇，我有带雨伞呢，只有我一个人有撑伞。其他人都没有，我们只有一点羁绊点数，有几个人要分呢？哇，有一个、两个、三个，三个人要分呢，也太多了吧？那开什么玩笑？开什么玩笑？我哪够分给你们呢？啊，我哪够分给你们？先存档啊！只有一点，有三个人要分。又要用 SL 大法了，是的。完成。我们先去看那个马奇亚斯，最不重要的人最先看，都会看。只是要决定是要以飞的那个为结束，还是那个会长的？应该是飞啦，我觉得应该是会得飞当结束。哇，他们两个人在喝咖啡，我天哪，好的也太快了吧！虽然和菲利斯之间发生了很多事情，接下来能以好对手的身份彼此切磋就好了。呵呵，我本来就有这个打算，只是好好相处那个并不是朋友哦。就是这样，请重新指教了菲利斯，亚里莎。终于雨过天晴了，两位太好了，他们很爽哎。我去找那个了，去找马奇亚斯。看一下，马奇亚斯不解释，你早就被我抛弃了。他们在下棋，怎么了？赌上社团的存亡，西洋棋子的决那什么对决终于开始哦。下一轮换我上场，难免有点紧张。这样了，目前状况如何？相当的激烈，史提芬胜场也很努力。史提芬州吗？他紧咬着贵族们，我怎么能输呢？这场对决我能看到最后吗？与马奇亚斯共度一段时光，我有点不想哎。随便看一看就走了，好不好？加油好吗？好，有你在，我会很放心的。接着吧，我又拿下胜利给你看的。我不想，你不要对我搞得我们好像很骂街那样。好像对我有什么不轨的情怀。马奇亚斯等人的第二奇异社与贵族率领的第一奇异社，两者互有领先，激烈的交手，这是终于决赛到达马奇亚斯第一和第一奇异社的代表比赛，最终结果将会如何呢？他们就两个人而已，你们的代表赶快入座了吧？该不会说你们怕了吧？说什么？等一下，你的对手马上就要到了，
这是怎么一回事？不会请，请尤西斯来下棋吧？哼，我要进来了。哎，谁啊？尤西斯，果然是你。你们两个很鸡耶、欸，尤西斯，连你也在，无所谓啊。没想到会是这样，这是怎么回事？是说尤西斯也有西洋棋这个嗜好？嗯，是长兄教我的。对上午的帝国来说，只不过是微。